相当关心，到现在大家都很期待，也很想问，究竟台北大巨蛋何时才能举办演唱会？尤其呢，昨天天王周杰伦也直接表态，表示他的八月份已经空下来了，现在就等大巨蛋的回复。而现在呢，北市议会也积极想要帮大巨蛋举办演唱会来解套，议员们是希望今天就能够三读，把这个呢，是否大巨蛋不再适用建筑法规第127条的规定，要求市府的再度函送给内政部。而对此呢，稍早台北市长蒋万安有最新回应，带您一块来关心。市长，大巨蛋的演唱会今天要议会要表决，会希望赶快解套吗？对，所以我们很希望议会能够充分讨论。那我想市民都很期待大巨蛋除了办体育赛事哦，以及接下来包含演唱会在内各项大型活动，所以我们都会和议会一起努力。我想接下来如果议会有决议，那我们就会尊重议会的决议，再行发文给内政部来确认后续相关的规定。那民进党这边好像有质疑说，就是议会为什么要来帮市府这边来背书？其实议会他们各党团都有讨论啊，所以我想我们尊重绝大部分议员的意见。市长，看昨天周杰伦说八月空下来了，就等场地回复，那你的回复你有看吗？有，我看到，所以我们很希望能够尽快让大巨蛋的相关限制能够解决。那也谢谢议会各党团议员，他们都有支持我们来面对这个问题，然后一起共同克服。所以我们是很期待能够让大巨蛋尽快来可以举办运动赛事以外，包含演唱会在内大型活动。而不过其实昨天呢，议会就针对了这个解套方案在议会当中进行讨论，但是呢，议员苗博是提出应该要来加注议会决议不影响使照注记等等规定，导致呢整个讨论是战歌的，留到今天再继续来，希望可以进行二三读的程序。不稍早呢，像是民众党团也提出了修正动议，认为应该要附注呢来讨论如何提高分润等等规定，因此呢这个大巨蛋解套恐怕还有的吵。